我需要计算从门口到护士站的距离，你要记清楚自己的步子。记住，别特意的观察值班站的情况。走到电话边假装打电话。打电话的时候，你要观察值班站有几个人，值班的日记放在什么地方。如果你发现有人注意了你，千万不要立刻离开。放心吧。 吴霞，我拿到了。什么？你怎么拿到的？我到了。没事儿，你放心吧。 谢谢谭护士长，不客气，这是我们应该做的。请问你是谭护士长吗？啊，那你先走吧。你有什么事？你好，我是院长新来的秘书，他让我过来取一下这几天的值班日记，他给你打过电话吧？他好像没跟我提嘛，很重要吗？这个我也不太清楚，不过他好像要的很急。那你等一下，我马上帮你去取。 谢谢啊。怎么样？江医生在405病房，枪伤在右肺，贯穿伤，我们可以准备行动了。 站住！干什么的？给病人打针。不是打过针了吗？不会吧，值班日记上没有写啊。我们一直在盯着，一定打过了。我看你还是让我们进去看看吧。要是病人出了什么事，你负责得行吗？好，进去吧。 下面的兄弟一个个给我引上来，听见没有？是。走。江医生，江医生，江医生。 放涛呢？
他牺牲了。人呢？ 人不见了，不知道啊。现在是轮班时间，别动，什么人？别站住！ 朱探长，您来了，绑匪被我们围在里面了，但我们也有两个弟兄被困在里面了。里面的兄弟听着，我是租界总探长祝炳清，你有什么调解可以提，千万不可伤及无辜。 千万别堵了，全都堵住了。千万别让里面的人跑了。是。进来。大佐，有人在圣婴医院武装营救江红。他们终于沉不住气了。现在的情况怎么样？他们被巡捕堵在医院里，现在正在僵持着。 我跟上面商量一下。叶舟，你说，他们是不会放我走的。大姐，你放心，既然我们来了，就一定会把你带走。我伤还没好，这样会拖累你们，不然谁都走不掉。江医生，放心吧，我在巡捕手里是安全的。快走！不行，不行，快走！ 伤到人质，所以不敢冲进去抓人。大佐，不如我带上人冲进去，把他们抓出来。嗯，不行，在租界里我们不可以这样做。租界里又怎么样？朱炳清不敢向我们大日本帝国宣战啊。我说不可以就是不可以，那只好看他们白白的跑掉了。 跟我下车，小龙，转过去，低下头来，转过去。大姐，受苦了，保重。
头不能盲目行动，记住了吗？别出声。大家都听好了，待会儿听到枪声就往外跑，要是谁跑得慢了，就别怪自己命不好。不下。吴桥，吴桥，方涛，你不是死了吗？到底怎么回事？这一切都是吴霞父亲安排的。日本人一定要你死，你要想活命，就得听我的安排。为什么你不告诉我？作为救我的条件，你父亲不让我和你再有任何来往。但是，你必须答应我，从此离开吴霞。怎么离开？就让他永远地认为你已经死了。小姐，你的油墩子。啊。本来我应该提前告诉你，
可是我需要时间养伤。我又怕你在你父亲面前露出马脚，所以我就没跟你说。你的伤好些了吗？好多了。对不起，两位，打搅了。哟，这不是方先生吗？死了的人还能复活，我真要恭喜方先生了。朱探长，好像有些事情跟你没有什么关系吧？没错，方先生的死活跟我关系确实不大，但是今天圣婴医院的事，我总该问问吧。我本来在这儿等慕容小姐的，没想到还能碰上方先生。我更没想到的是，慕容小姐也是你们的人。朱探长，你有什么事情可以跟我说。那好，我们单独谈吧。我就不多废话了。你记住了，你们在租界有什么行动，得先跟我打个招呼。这是以前我跟冯老板约定好的，以后你也得按这个规矩做。我知道了。前两天，日本人曾试图绑架江红，他们组织得很周密，我手下的几个人都被他们下药迷翻了，幸好被我撞见，他们才没得逞。不过下回就不知道会不会这么走运了。那干嘛不把江医生转移到安全的地方？租界就这么大，巡捕房的事哪有秘密可言？看日本人的架势，他们是志在必得。朱探长，咱们明人不说暗话，江医生的安全对我来讲很重要。你的人只能放哨，但不能闹事。我要告诉你，日本人和法国政府有协议，只要江红的案子开庭审理，被判定为抗日分子，他们就有权引渡他。那法院是谁在审理这个案子？那个法官你认识，是余国华。谢谢你。没事吧？没事。他跟我说，审理江医生案件的法官叫余国华。那我……你回家吧。小泉先生，您敢断定是方涛干的吗？用这种枪在这种距离里能击中目标，只有方涛能做到。
我一直认为方涛没有死，这件事是慕容文一手安排的。哼，是啊，这个老家伙跑到我这儿来演戏，又哭又闹的。我早就说过，应该杀了他。现在还不行，石井先生，我们现在需要慕容文的码头和船队。 那就等见到了方涛的尸体，我一定亲手杀了慕容文。小杰先生，今天方涛是怎么逃脱的？他的枪打得确实准，也许我老了，我不如他。方涛是我们军统最好的杀手，我相信。我真想在战场上跟他一对一的干一场。 冯先生，你相信宿命吗？哎，冯先生，方涛本来是你的部下，怎么变成共产党了？也许在他成为我部下之前，就已经是共产党了。大概是他回来了。 有位先生和小姐一直在等你。易先生，你好，您还记得我吗？你好，我当然记得，你是慕容小姐，这位是方涛先生。易先生，上次的事儿我应该谢谢您。我只是按照法律行事，不用谢，坐。易先生。 今天我们来，其实是又有一件事情想求您。我一办不接待求我办事的人。于先生，这件事情事关重大，请您一定要让我把话说完。说完之后，您要再拒绝也不迟。好吧，你讲吧。有一位叫江红的医生，他的这件案子现在是由您在审理，对吧？唉，又是江红的案子。他在自己的诊所里。 被日本人围捕，而且还在枪战中被日本人打成重伤。案子的始末，我自然会调查清楚，是不是日本人把江红打伤，就要看证据。于先生，您应该知道，日本人现在正在引渡他，对吧？你到底想说什么？于先生，我们不想他落在日本人手里，想知道审理的结果。 审理的结果要看当庭的陈词和证供，我现在无法告诉。于先生，从您的言行我看得出来，您对日本侵略者的行为恨之入骨。我希望您能帮我们。是的，我对日寇恨之入骨，但是这不能作为我践踏法律的理由。我从来就是按照法律行事，这一点从来不会改变。是吗？ 您已经有过一次法外人情了，您忘记了？于先生，我知道，您是一个非常有正义感的法官，我希望您能重新考虑一下。慕容小姐，在本案开庭之前，我不会单独接见当事人的亲友，希望你们以后也不要再找我了。于先生，打搅了，我们先走吧。 方涛先生，其实我知道你是干什么的。说实话，我对你很有好感。我现在能说的只是一点，根据租界的法律，在江红的身体没有恢复健康之前，不能开庭审理。能知道这些已经非常感谢您了。吴霞，我们走了。不送了。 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呢？我会把玉先生的话汇报给组织，由组织上做决定吧。其实上一次都怪我运气不好，要不然早就把江医生给救出来了。你现在不是一个包里装着手枪想干什么就干什么的大小姐。
做事儿不能光凭运气，你要习惯做一个有组织、守纪律的人。哦，我知道了。那我们呢？我们怎么了？我的意思是，我们两个除了任务之外，就没有点别的什么了吗？什么意思？我是说，在你心里面，是组织重要，还是我更重要？组织啊。我的意思是我所有的一切都是组织给的，连我的名字都是。那如果有一天不打仗了，我在你心里面会不会是最重要的？会。真的？那我以后可不可以到你家去找你？不可以，不安全。没有什么重要事儿的话，别去。我记住了。吴霞。爹，吴叔，你们还没睡呢。去哪儿了？怎么一天都没见你人影啊？我今天逛了一天了。我累了啊，我先睡了。一凡，你有没有感觉到吴霞和前些日子不一样了？对，好像没那么悲伤了。要是他真的能忘记方涛，那就太好了。方涛，自你走后，我和组织上联系了。组织上让我尽量的配合你的行动啊！太好了，组织上有什么指示？组织决定，让你以军统的身份和秦文莲取得联系。可现在秦文莲身边24小时都有日本特务，我没办法近身呢。哦，有个情况你可能不知道，秦岚由于受到冯如泰的绑架，他现在神志不清。秦岚神志不清了，她现在住在连山疗养院。秦文莲每个周末都会去看她，这可是个接近她的最好的机会啊。我去。去金陵路。很快就好的，很快就好的呀，哎，很快就好的呀，你别怕，没关系的，真的不疼的。怎么了？每天早上都要做抽血化验的，但他老是躲着。你先出去吧，一会儿再来。秦岚，方涛，你进来时候说第一句话，我就知道是你。你没死，你不是疯了吗？我是装疯的，我根本就没疯。日本人那儿，我实在敷衍不过去了，我才想出这个办法。我爸说，你们不是遇难了吗？我逃出来了。我
庄枫的事儿，千万不要告诉任何人。现在只有你，是我唯一相信的。现在已经重新跟重庆方面取得了联系，重庆方面责令我和你父亲继续商谈日王芈月的事情。可是我爸爸现在已经不相信你们了，说好的事情为什么你们要变卦？要不是因为这事儿，我就不用装疯躲到这儿来了。我先骗过日本人，然后再看看有没有机会带着我爸妈逃出去。秦岚，我想可能现在你父亲不再相信军统了，但是如果你相信我的话，你能不能帮我劝劝你父亲，我可以把你们全家转移到安全的地方。你现在有的只是你个人的信誉，如果再有什么差池，危及到我家人的性命的话，那对不起了，我只能靠我自己解决。方涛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秦先生您好，重庆方面责成我继续跟您谈日王芈月的事儿。你认为我还会跟你们谈这件事情吗？好了，方涛，你还是走吧，我不想再跟你谈这件事情，否则的话我就要叫人了。秦先生，如果你想把外面的日本人叫进来，你现在就可以叫。反正我也不是第一次挨日本人的枪了，但这是我的职责所在。今天你不给我一个准确的答复，我不会走。行了，方先生，你不用再多说了，我是绝对不会再跟你们军统合作了。好，如果您不想跟军统合作，我帮您联系其他的方法。哎，你究竟是什么人呢？我是什么人不重要，只要您肯相信我，我一定能把您全家安全地送出去。你也不用跟我拍胸脯，先见到了特赦手谕，别的事情以后再说。好，有您这句话就行，我不打搅你们了。这蒋介石的特赦手谕，我们到哪去弄呢？可以管重庆方面要。怎么要？原来策反秦文莲工作就是由冯如泰小组负责执行的，冯如泰当时向重庆方面汇报过秦文莲的这个要求，所以现在只要我能重新跟重庆取得联系，就有获得特赦手谕的机会。那你有没有和重庆联系的密码频率呢？我没有，但向飞燕有。那您找到他吗？军统行动组在上海的藏身和转移地点我都知道，我想应该没问题。好，
但你当心点。我知道。我如果是叛徒的话，你已经死了两回了。你不是已经死了吗？那是骗日本人的。你找我干什么？按照正常的程序，咱们应该重新跟重庆取得联系，汇报这里的情况，等待新的指示。我想让你把联络的频率和密码本给我，我要重新建立电台。虽然你上次没有杀我，但我还是不能相信。即使你找到了电台，也得由我来发报。好吧。我再给你盛一碗。好，你们这是干什么？于先生，租界的法务人员最近常常遭到恐吓，巡捕房怕真出点什么事儿，所以特意调了这辆装甲车接送你们法务人员上下班。于法官，请上车吧。朱团长，谢谢你的好意，但是我不上车，我要步行去法院上班。这活人可挡不住子弹呢，于法官。朱团长，你的心意我领了，但是我预过话是什么？我是堂堂国民政府设立在租界特区法院审判厅长，日寇入侵，租界已经成了孤岛，我们法院所有的法务人员代表的是中国国家的正义和制度，弄点恐吓就吓得我躲进了装甲车里，那么那些手无寸铁面对的铁蹄刺刀的老百姓，他们该怎么办？所以我不上车。谢谢。我们护送法官上班去。好，好，好。一会儿晚早上好。哎，古华兄啊，听说昨天晚上有人到你家来放枪了。是啊，你和家人都没事吧？谢谢诸位同仁的关心，我和我太太平安无事。昨天晚上也有人把我家的窗户给砸了，还扔了一只死猫进来呢。也到你们家去捣乱了？哎呀，何止是你们二位啊，我们院的所有法官几乎都遭到了恐吓。你看，这是我一大早在家门口收到的。子弹，郭华兄啊，嗯，你看这是什么人干的呀？哼哼，这还用看吗？一看就是日本人干的，他们的目的就逼着我们尽快的审理江洪案。郭华兄，我看您还是早点把这案子给审了吧，反正迟早都得审，咱们就别惹这个麻烦了。你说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我们执行的是民主公正的法律，干嘛要按照日本人的意思走啊？他们那些下作的手段就让我们屈服？郭华兄，
您的话说的是不错，可是我们都有家室的呀，更何况我们每个法官个个身陷孤岛，何必与日本人去争三两天之短呢？诸位，你们都听我一句，只要日本人的坦克一天不开进我们的租界，我们的法院就是国民政府的衙门，那我们就不能为日本人之命是从。谁呀？